識太極素依學員資質、學權志向及習練時日，而分為5級教學，是即同一拳套，其108式分作5級教證。一般學員需習拳1至5年，其拳式及造詣往往停留於第1、2級。不才忝為吳家傳人戴齊師傅的傳弟子，先後追隨公餘老師、戴葵老師、郭少景老師等人多年，有幸得以略窺堂奧。有感方今世代時光寶貴，授藝方法再不易保守，故斗膽將式集拍錄，以利學員學習。希識者見諒。中山汪弟賢。
而家我企嘅係無極式，係太極起勢，提手上勢。個意思係喺個碗，而家沉踭，意思係踭按掌，意思係掌心，一直吊到腳嘅邊，坐腿提左膝，意思係左腳嘅踭出左腿，提左手，轉右手，眼睇右手，喺西南角提起，而家合右手，右手中指對正左手拇指，轉左腳，腳尖轉向西南，鬆胯坐腿弓前，沉右踭，眼睇住右手向西，右手畫一弧，鬆右膝，轉腰，轉正面身都向西，出右腳，合手，攬着尾，折腰，鬆胯踩腳，右手向西南，膊向西北靠，合力就正西。而家收左尖，左腳嘅尖轉向西北，沉踭，入側掌靠背，起尖，個身中正，鬆胯踩腳按出，右手勾落，右腳轉向西南，鬆左膝退步，開胯單邊，左手前臂轉向面，眼睇左手，而家眼睇右手靠膊，斜飛勢，上步，合手，鬆，弓前，並步，靠背，白鶴亮翅，鬆膝，折腰，轉向東南，上左手，靠膊同背，轉正，兩隻手踭沉下，左手向西，右手手心向面，再坐腿，左手掌心朝向正南，撇右腳，腳踭向右轉，成向東南西，靠膊，左手伸長咗啦，轉腰，開步，坐腿靠膊，撈手，收右腳嘅腳尖向正東，右手按出，喺流失拗步嘅第一度，沉踭側掌靠背，起尖手尖腳尖，鬆胯身中正，左手前臂右手前臂轉45度，腰轉45度，
擰高個身，再鬆胯踩腳靠膊，撈手按掌，流失拗步第二度，沉踭側掌上步，提左手身中正，兩個前臂轉45度，再轉腰，擰身鬆胯踩腳靠膊，撈手轉腰，左手按出，沉左踭，左手成側掌，鬆胯鬆膝，身中正，兜尾來上步，提手再轉手轉腰，擰身鬆胯踩腳靠膊，東北撈手按出，流失拗步4度打完，沉踭側掌靠背起尖，手揮琵琶，鬆膝並步，立左掌，右掌成仰掌，左腿合掌，提左膝出左腳，左手伸向東南，靠膊，左膊向東北，轉正身，合掌，靠背，起尖，搬攔捶，脫手，右手變仰拳，靠背，如風似弊，轉手按掌，沉踭，再按掌，轉手，左腳轉向東南，開胯，起弓前，十字手，斜流失拗步，右手成側掌，左手揮向東南，左腳向東南，鬆胯踩腳，靠膊向正東，撈手收尖按掌，沉踭，沉右踭，開右胯，提左手合左胯，即係合左腳腳尖，轉身成一支圓乜嘅斜線，左右腳畫弧，揮手，鬆胯踩腳，膊靠正北，撈手，收尖，按掌，左手成側掌，靠背，起尖，右腳腳尖，右手手尖，折腰，鬆胯踩腳，手向正西，膊向正北，轉腰，向正北，沉踭，靠背，起尖，鬆胯踩腳，弓住，勾手，右腳向正西，鬆左膝，退步，開胯，左腳向正南，左掌向正南，平左掌，平左手，弓前，撇右腳腳踭，兩隻手轉90，再轉90，
靠背起尖。而家呢個叫爪底看捶，轉腰，鬆胯踩腳，靠膊，轉正篤，左手成側掌，右手定喺空間，靠背，轉腰，擰身，接右手，由頂掃落腳。都叫做倒鏈後第一度，沉踭立掌靠背起尖，兩手轉45，腰轉45，再擰身接左手，由上掃下，折腰轉正，推右腳。右手按出，沉右踭，立右掌成側掌靠背，起尖，捲手，轉腰，擰身，接手，折腰，轉正，退步，按掌，左手由正掌變為仰掌，右手由俯掌變為側掌，右腳腳踭向左撇，成東南西，鬆左膝，重心交晒俾右腳，上左腳。腳尖朝向東南，兩隻手掃出，手尖腳尖同向，轉正身，斜飛，上右手，合左手，左手手尖，中指手尖對正拇指，鬆胯，弓前，並步，靠背。起尖，手尖，鬆膝折腰，轉腰向東南，上左手，靠背膊，轉正，沉兩個手踭，左手向西，右手手心向面，再坐腿，左手向南。撇右腳嘅踭成東南西，靠膊，轉腰，開好個腳步，鬆胯踩腳靠膊，撈手按掌，沉踭，右手成側掌靠背。身傾斜，提左手起左腳嘅尖，起尖，吊腿，丁字步，海底針，出左腳，叫左手弓前，轉腰開胯，再合尖，合左胯，退右腳，開，線通背。靠向東南，逐隻手指屈曲，翻轉身，插右捶，開好腳步，鬆胯踩腳，靠膊向西北，翻身撇身捶，合掌，靠背，身中正，起尖，退步。靠背起左腳嘅尖，搬攔捶，捶右捶變仰掌，再靠背起
鬆胯，拔背，弓前，上步攬着尾，沉踭靠背，起尖，鬆胯一腳弓前，勾手轉正，退步，單邊，平左手，錯右腕，弓向西南，落左手合胯，合手開胯，右腳向西南，左腳向東南，靠膊，落右手合右胯，右腳一樣朝向東南，左手按出並步，開尖，靠膊，落左手身中正，轉腰按掌，退左腳，左手上前，開左胯，右手擠出，靠左膊，落右手合右胯，出左手按向正東並步，開胯，靠膊，落手轉腰按掌，上左手退左步，開胯，靠膊，落手合胯，出左手並步，開胯，靠膊，落左手身中正，轉腰，右手按向西南，退左腳，左手上前，開，左手朝向東南，成為單邊，平左手，錯右腕，弓向西南，右手提上，右腳腳尖轉向東南，轉身向正東，右手係立掌，左手係仰掌，高探馬，出左腳，合掌弓前分手，手尖同腳尖同向，沉左踭，握左拳，左腳腳踭撇45度，鬆胯，身中正，右手勾上，身面向東北，分踭，分手分腳，鬆胯，踩腳弓前，合手分踭分手，沉右踭，右手握拳，右腳腳踭撇45度，鬆胯，鬆左手上前嘅左腳，面向東南，提左腳分踭分腳，左腳向東北，左手向東北，右手擠轉腰，再分踭，提左膝蹬腳，鬆胯踩腳靠膊，西南轉向正西按出，沉右踭，立側掌，身中正，上步，提左手，轉45度手臂，轉45度腰，領身，鬆胯踩腳，膊靠西北，撈手按出，兩度嘅流沙口步打完，而家沉踭側掌鬆，左膝身中正，
兜尾驢上左步，提右手，轉45度前臂，轉45度腰，擰身，右手一拳，左腳踏喺地面，左膊靠向西南，撈手，右手栽捶，斜落地面，右手搭向左手臂彎，左掌擠轉身啦。嗱，咁啊繼續啦，啱啊！而家翻身結身捶，好轉掌，合掌弓前，沉左踭，左手一拳，左腳腳踭撇45度，鬆右手，鬆右膝，弓前提手，面向東北，分踭，分手，踢腳，收腳，沉，腿部跨虎，再靠背，轉腳，開左腳，開左胯，左手由下兜上，扶住個額，右手再落按掌，兩手揸拳，右手如提寵物轉，左腳由正北轉向東北，身轉向正東，左手沉下，右手提上，分鬆胯按掌，成雙風貫耳勢。右腳腳踭撇45度，鬆左膝，身中正，上左腳成丁字步，轉手提膝，踢出，轉身上步，再擠，再分手，蹬腳，擠，弓前，膊靠東南，合掌，鬆左膝上步，出左腳，再靠膊轉正，合掌，靠背，起，搬，攔，捶，立側掌，脱手，如風似弊，坐腿重心喺右腳，鬆胯轉手按掌，弓前，重心喺左腳，沉左踭按雙掌，轉手腳尖向東南，開右胯，腳尖向西南，鬆胯踩腳，翹手弓前，十字手。意思想住右背個大捶，頸背擠，提左膝，出左腳，鬆胯靠膊向正東，撈左手，合右腳嘅尖按出，斜流膝拗步，現在打轉身流膝拗步，沉右踭，開右胯，提左手合左腳嘅尖，再開右胯，撇右腳揮手，鬆胯右腳，膊靠正北，撈手收尖，沉踭，側掌靠背起，折腰。
鬆，靠膊出手轉腰，膊向西北。剛才手向正西，而家手喺正北翻嚟，朝向西北，立掌想起尖，按掌弓前，勾手，腳照轉西，鬆膝退步開，左腳向正南，轉左手向正南，鬆左手平掌，弓向正南，再將左腳嘅尖轉45度，個尖向西南，前膝升勢，落轉腰45，鬆胯出右腳踏好，踩腳靠膊向正北，提左右手開，野馬分鬃第一度，再靠膊靠背起，擰身轉腰，靠膊將重心打到去左踭1/4，出右腳鬆胯踩腳，靠膊西北，再兩手略提分野馬分鬃，尋踭，右腳嘅踭撇45，左腳腳尖右轉45，身向西北轉，鬆膝，重心喺右腳，提左膝上步，腳踭先抵地，鬆胯踩踭，靠膊西南，轉腰，手向正西，再翻轉腰，右手向西北，眼睇右手，尋左踭，轉左腳，腳踭撇45，鬆右手，右尖，腳尖右收45，身轉向西南，鬆右膝，重心交喺左腳，上右腳，鬆胯踩腳靠膊，轉腰，右手朝向正西，再翻轉腰，左手傳向西南，翻靠膊靠背，擰身轉腰45，鬆胯踩腳踏好，靠膊提起左右手，分野馬分鬃，尋踭，轉腳，轉左腳，左手撈向東北，鬆左膝上步，鬆胯踩腳弓前起，兩隻手收向正西，兩隻腳尖向正西，再轉西南，折腰，身起，轉向西北，擠，靠北膊靠西南，再轉腰，手跟住轉，轉到最後右手按出，尋踭，右手成仰掌喺腰旁，左手負肩，合右腳，合左腳腳尖，開右腳胯，再畫弧，鬆胯踩腳，弓向東南，轉腰，左腳跟住轉正向東，手再轉去東北，折腰，起腰，轉向東北，鬆擠，靠膊東南，再轉，玉女穿梭擠長，靠背靠膊起接，
轉膊鬆胯，踩腳靠膊東南，左右手略提開，野馬分鬃，尋爭合尖，右手負肩，左手成仰掌，重心交喺右腳，左膝放鬆，上步，踩腳靠膊去東北，開，右腳腳尖轉正東，轉到東北折腰，起轉擠靠按，右手喺左半身呈仰掌，左手負肩合尖收胯，開胯踩腳靠膊向正北西北，而家轉腰轉向西北，折腰起轉向西南，擠靠膊西北轉按出，攬着尾，折腰鬆胯，勾手轉腳西南，鬆左膝退步，左腳腳尖向東南，成單邊勢，平左手，尋右腕，弓前。而家打雲手，雲手打三毒，並步，開右胯，靠右膊，鬆左手，轉身，右手按向西南，左腳退，左手就上，開單邊，由單邊轉呢個下勢呢，就平左手，錯右腕。兩隻手心咧就相對要抱球，個抱球啊，我哋可以企抱耐啲嘅，可以抱耐啲，然後靠膊，眼睇右手，合，右手要喺左掌，開右胯，坐腿。合左胯，左手收埋嚟，再打左手右下向上打圈，弓前，合右胯，左腳撇踭，右手按出，鬆右膝上步，成金雞獨立勢，鬆腳，尋右踭。右手成仰掌，轉左手成仰掌，弓前，左手搭喺右掌前邊，正身，出左腳出左手，百蛇圖順，金雞獨立，倒鏈後，尋爭，靠背。起尖，前臂轉45，腰轉15，領身，接左手掃，轉正，退步，按出，右手側掌，靠背，起尖。兩個前臂轉45，
伸轉45，擰身接右手掃身，轉正退步，右手由正掌變為仰掌，左手由正掌變為左掌，右手由虎掌變為側掌，掌心對正左爪就彎，右腳腳踭撇45度，身跟住扭，重心喺右腳，鬆左膝，上左步，鬆胯踩腳，但係要撇個圓圈，弓前右手手踭沉下，掌心面向自己，左隻腳尖收向正南，上步，左手中指對拇指，靠背起，鬆胯折腰，轉腰，上左手，靠背靠膊，轉正，沉踭，左手手心向西，右手手心向面，再坐腿，左手手心向正南，撇腳踭成腳尖向東南，靠膊，左手自然伸長，開左胯踏好步，鬆胯靠膊，撈手，收右腳腳尖按出，亦一定要成川字步勢，沉踭立側掌，靠背提左手手尖起左腳腳尖，身中正，吊左腳海底針，出左腳踩腳叫右手弓前，轉腰，轉左腳鬆右膝退步，開胯，線通背，左掌推向東南，逐隻手指一拳，弧形向腰，左腳轉向西南，右腳腳尖起，右手插隨，開好步，靠膊向西北，右手翻身撇除，左手按掌，上步，左手向西北，膊靠西南，轉正身，一手靠背起尖，而家到上步嘅搬攔捶，擠，兩隻手喺空間接，鬆膝上步，到上步嘅攬着尾，靠背起尖，鬆胯踩腳按掌，勾手轉腳退步。而家成單邊勢，再打雲手3度，鬆手接胯，上手開胯，右手擠向前邊，
靠膊，鬆手合胯，轉腰按手按向正東，並步，開右胯，靠右膊，落左手，轉腰按掌向西南，退步出手，開左胯，右手擠出，靠膊落右手，接右胯，轉腰手按向正東，並步，開右胯，靠右膊，落手，轉腰按手，退步。我哋而家打單邊，單邊之後就做高探馬，平左手，錯右腕弓前，右腳由西南轉向東南，右手提高，身開始再轉，身向正東，高探馬，出左腳，左手由側掌變俯掌，左腳踩低，右手理返嚟，左手按出，高探馬。而家左腳轉，身跟住轉，左手向上，身向下，坐腿，呢個叫做擺連。好，左腳嘅尖收正，身按向正西，左手按出，左手尋爭成側掌，鬆左膝上步，提右手，兩手轉45度，身轉45度，領身。重心喺右腳嘅腳踭1/4，鬆胯踩腳，右手握捶，左膊靠西南，左手撈後打圈向上，成個圓圈，右手成弧形向前擊出，叫做指擋捶。而家翻身靠背，再擠，兩手喺空間，身弓向前就接埋啦。咁啊虛實分清，鬆膝上步，右手向西南，膊向西北，個合力就喺正西，轉腰，右手成側掌靠背，起尖。鬆胯踩腳按出，勾手，鬆膝退步，單邊。好，平左手，錯右腕，兩手相抱成抱球勢，手心相對，下勢。撇右腳嘅踭，開右腳嘅尖，就開胯，靠膊，坐腿，左腳腳尖收尖，左手由上向下，由下向上成圓圈，再上，左腳嘅踭跌45度，右手按掌，上步7式。退步，跨上步，翻身，高探馬撲面掌，左手向上，右手又向上轉身，兩手齊向上，就叫做雙
雙擺連，按掌開胯，左手不喐，右手亦都唔喐，跟住身嘅開勢，靠膊合胯轉身，左右手仍然不喐。而家左右手手指尖相對，翻身嘅成為呢個叫做彎弓射虎撲面掌，再翻身撇身捶，鬆右手，兩手合手翻轉，弓前上步嘅攬着尾，尋爭立側掌，靠背起尖，鬆胯踩腳，弓前按掌勾手。而家我哋講多一樣，頂頭圓最尾閭，一上腳尖轉向西南，鬆膝退步，開胯成單邊，左手放平，右手錯腕又放平，右手弓向西南，合太極。